我打算去宜丘寻人。魏婴又从兜里掏出了些碎银子递给车夫。车夫看着递过来的银子，连忙摆手道：“公子，使不得使不得，你之前给我的银子已经很多了，你这不去了，我还得给公子你退些，你呀就收下银子吧。魏公子呢，不差这钱的。”周云看着魏婴的衣料，大概预估了一下价钱，便打趣道。魏婴听着周云的话，也点了点头，示意对方收下这笔钱。魏婴的宜丘之行也不知道要搁置到什么时候了。魏婴下意识摸了摸挂在颈间的玉佩。魏婴，前辈蓝忘机手里捧着那只麻雀走向两人。蓝忘机刚刚就是出去寻他了。昨夜和魏婴夜谈完，发现这只渴望自由的鸟又不见了。蓝忘机说不慌，那是假的。每次麻雀出去觅食，不是找到一个新的炼尸场，就是一重大杀戮现场，因为这两地方的怨气都远超于其他地方。而且炼尸场和杀戮现场之间有莫名的联系。蓝湛，你去找这小家伙了。魏婴薅了一把麻雀毛，虽然并没有什么实际的触感，但并不影响他的行为。周云看着那古怪的禽类，想起昨夜指尖的触感，好奇心涌了上来，这到底是什么生物？啾啾，麻雀拍着小翅膀飞到桌上，伸开一侧的羽翼供周云自己观察。这是我用怨气变化的，但它似乎有了其他机遇。吞噬炼化怨气就是后来增加的，魏婴解释道。蓝忘机对此并不清楚，之前麻雀一直陪着自己待在云深不知处，随后外出便遇到了陈村惨案。也许他自由晃荡的时候有了机遇。魏婴递了蓝忘机一个眼神，刚打算与周云分享的话题被打断了，一时也不知道从哪再说。魏婴其实向来有事都是自己扛的，可能因为寄人篱下的原因，能不麻烦别人自己完成最好，如果实在自己完不成，那就放弃呗。多一事不如少一事。重生以来，一是家人神魂在身侧，心里也算有个寄托；二那就是神秘的第六感，下意识的信任。魏婴对江城的信任是建立在10多年的相处，但是这份信任已经亲手被江城毁了。乱葬岗围剿，那么多世家可以完好无损地攻上了多年的禁地，还是在自己销毁阴虎符时，这个时机，江城是真心想自己死啊。如果有朝一日，蓝湛也把剑对准自己，也不是没有过。魏婴忽然想到曾经的针锋相对，再到如今的身侧所待之人，只能感慨世事无常。前辈，昨夜魏婴与湛相商有重大发现，事关天下苍生，希望前辈能够出手相助。蓝忘机朝着周云深深地行了一个礼。蓝忘机分得清轻重缓急，此事若只是苗头，必须掐了；若是已成规模，必须请能够执掌大局之人镇压邪恶势力。天下苍生，周云摩擦着手中的茶杯，嘴角似笑非笑，多么熟悉的一个词啊！魏婴，你曾被世人谤之辱之杀之，可谓臭名远扬。可以说你站在大街上说自己的身份，都会朝你扔几颗臭鸡蛋菜叶子。你真心想帮这些人啊？不至于不至于。魏婴不好意思地挠了挠头，我的臭名那都是传在修仙界的，普通世间过个2、3年就不记得我是谁了。我最大的用处就是吓唬小孩睡觉。魏婴，蓝忘机看着一脸无所谓的魏婴，眼里满是心疼。如果可以，他希望还魏婴清白。那些谣言一个比一个离谱，甚至有些人为了逃避责罚，把过错都归到魏婴身上。最先的谣言还和鬼道挂点钩，到后面连谁家丢了鸡鸭都算到魏婴身上，简直就是太过分了。周云想打人，这人心真的好大。他行走江湖期间，都已经听了不少夷陵老祖干的好事，烧杀抢掠无恶不作，他怎么确定别人过个2、3年就忘？按着茶馆说书人的速度，这是得写到小本子上一代代传下去了。虽说吧，修士可能不在乎身外之物，别人骂2句就2句，又不会少肉，这口德可能还算在骂的人身上。可周云是个睚眦必较的人，见不得这傻白甜憨憨顶着最凶狠的名头，这不是侮辱人智商吗？天天也没有天天，现在这乱世，谁家碰到活尸可就逮着你一个人骂？周云挑眉提醒道，这样你也不在乎吗？这骂名不是一时的，是生生世世的。我和蓝湛都是修仙的，我现在是修鬼道，修道讲求个无欲无求，大道至上。再说人家骂就骂呗，我又听不到，
骂2句还能让他们舒缓一下心情，全当做好事了。蓝忘机懵了，周云愣了。周云面色痛苦地捂住了脸庞，惨白的脸色吓了魏婴一跳。周云拦住了魏婴关切的目光，他怕自己忍不住揍这个二傻子。到底什么样的教育竟然让魏婴有这种认知？魏婴追求的道和这教育简直就是风马牛不相及，竟然还能有所小成。周云已经无力吐槽了。什么时候出发？周云沉默片刻后问道。这2个人明显就没心机，可能被卖了还替人数钱，就全当带一下小孩了，应该会有人接手的吧。魏婴和蓝忘机立刻起身异口同声道：现在。